今仔是国际儿童人权日，有立委甲技术团体开记者会，指出讲有84派的父母会伫网络来分享囡仔的相片，这恐惊是侵害到囡仔的隐私。伊嘛呼吁政府守法来保护儿少的影像甲个资。看囡仔各水，真侪爸母就想要甲相片也是影片传去社群媒体，毋过这着要注意啊！这个行为可能互囡仔个资流出去，有民间团体就提起讲，这有可能致使讲亲像囡仔的名，伊伫咧倒位读册、生活习惯，伫咧网络顶拢查有可能就会变做诈骗集团的目标。家长过度晒娃的行为，或者是有时候这个学校办活动那把这些活动的影片、照片都放在网络上面、云端上面供大家下载分享，但是我们其实不知道有哪些人就有机会来观看这些儿少的影像。根据家福基金会调查，即摆有84派的父母会伫咧网络顶分享囡仔的相片，当中有21%是汤巴摕，这拢对囡仔造成隐私的伤害。尤其是台湾的政府，即摆对低影音的演算法拢无强制规范，会主动推送色情、暴力甚至是诈骗的影片。民团就惊愈细汉的囡仔愈交互演算法牵咧行，无了解网络引起心理健康的风险。儿盟做过一个社会实验我们就申请一个账号，设定他的人设呢是13岁的青少女，不到几个小时的时间，这个社群平台就推播了一些，譬如说铅笔腿啦、自杀自残的这些风险11月20就是国际儿童人权日，立委民团站出来要求政府爱参考美国、英国，用法治来要求平台调整演算法，另外嘛爱修法、强化离校法和个资法，规范父母爱维护囡仔的安全，打造更较好的数位环境。记者陈亚轩、林秀凯台北报道。